再弄一个无限水源出来，然后再丢一颗钻石进去啦。好啊。杨，我们要去哪儿？去中介，去祭坛，去祭坛。祭坛要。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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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来。有人。所以。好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没有所以，等我一下就好。嗯。那你为什么要回目光？因为我身上东西爆满了，等我一下。OK， alright， 等我一下哈。我好生气哦。就因为你们每次要讲一句话，一句话讲不完呢，还被怪了啦，气死人呢。嗯，好可怜。对，我就是怪你，怎么样？你不满意吗？嗯，我很满意。要干嘛了？不要再叫了啦！快点啊，他们在对我，针对我。不要再叫。哪有？小娜呢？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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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再叫了。喵喵喵喵！你们是不是想把我气死啊？喵喵，每次喵这句话，一句话每次都讲不完，我讲到心很累。走啦，出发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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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走？一生情。我手上有珍珠，好不好？什么时候有的？从箱子里组合就好了。麦哥，跳啦！我不要理你们了，不要理你们了。我要丑脸，我要被咖喱踢啊！我自己去，我自己去，破掉了啦！你这个小烂，你这个烂什么东西？中介之眼破掉了啦！那怎么办？对对对，就丢出去，它会指引你到中介的方向啊，然后它就会破掉啊。你人在哪里？有几率会破掉这里。不是，我刚看到你人的，怎么突然不见了？哦，看到看到，在这里。你开个灯好吗？开个灯。有没关系啦，看得到。然后小奈就 QQ。你干嘛那么生气？好多钻石哦，那是我自己练刀的时候挖的啊。啊，屁嘞！你练刀就挖钻石？因为我去大矿山练刀。大矿山，枯冈。哎，他都自己偷玩啊。对，我就是偷玩，怎么样？你不爽吗？太多了。你现在不爽吗？你不爽吗？我很。好，很爽就好，很爽就好。快点啊！哎，谁引一堆怪过来啊？还爆炸、欸！哎，999斩，拆一只，拆一只，千斩啊啊！我的千斩炸掉了！快点，被他的！原来你中退啊！千斩又炸掉！那个只是娱乐性质的、啊，那个娱乐性质不是、啊、我说那个那个关键等级是什么？好了，来。我跟你说过几次，看到怪要打，不是跑。要保命优先。你保命，你就是先把他打死呗。对着法师打。嗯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身上哎、欸，说不定我可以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法师长得好像怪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个大蛇哦，我看一下它是怎么合成的。大蛇丸。不是大蛇丸。等一下，哦哦，妖刀大蛇二，呜呼，哇塞，棒棒的！你再冲一次，我跟你没完。看到了，这边有那个，查一下。怪物嘞？啊？很多怪物。我知道，我看得到，好吗？看到，差不多。路过。啊！赶快跑啊！赶快跑啊！欸，他还追上来，很会追呢。没错了，我是故意。啊！我要跑了，我要跑了。别走，边偷动作啦。边什么？边走边偷动作？谁在偷动作？动作。被打了。跑啊！在哪？找不到路。我等一下回去，我也要把这把妖刀附魔啊。我要被围剿了，我是不是应该先在这边打一打、啊？你应该先跑。欸，那只 Enderman 找不到你们了。这只 Enderman 被我体毙。哎、欸，这只 Enderman 不放弃，他还在追我哎、欸！他讨厌你啊！哦，还真的被他追到了。被追到了，好哦，所以你接收了吗？还没，还没。重整，好吧。好好，不是，等一下我丢一下。还在前面，还在前面。啊，可以拿，你有带虫虫吗？有啦。给我，我拿来射水晶。不要拿虫射水晶啊！为什么？哎、欸，回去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对。所以是在这里吗？回来这边了，然后就不知道了。嗯、然后回来这边，等一下、哦、啊，我再从这里丢。有吗？哎、欸，他哎、欸，又回头，又回头，又回头了，在这里。我捡到眼睛了。给我，给我，给我。
给我过来，快快！我等下把揪了，我也是还没有。好，所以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欸，在前面这里哦，他有回头，他有回头。爆炸！回头味。哎，你快点，快点，头下面已经沒有。这里吗？是这里吗？一定是这一块下面。你看这个十字的中心点正下方。屁呀、啊！还在往前飘，你在唬烂，你在唬。可那十字真的长得奇怪、啊。对啊，我忘记按到朗读，按、啊、朗读不怎么关啊，忘记了，刚帮我按到。没关系，开着好玩哦。欸，所以是这里吗？这里哦，这里。所以我现在打字，它会。这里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找一下。教我怎么快，好笑。欸，法师他在哪里？我没有看到他飞去哪里。哦，这里哦，所以是这里啊，正下方啊，这里吧，就这里了吧。我正在当。是吗？是这里吗？我瞧到他是念英文啦，你的哇哇不会念。欸，有啦，这里啦，找到了，我找到了，跳下来，洞跳下来，洞跳下来。好。找到了，找到了。会不够、哦？不会啊。你干嘛？他会怎么念啊？他怎么那么高兴啊？就这里啊！你们干嘛？是要走去哪、啊？按错了。欸，这个杜宇彪啊，有强有眼。书柜呢？欸、可恶！我想关朗读，我快笑死了。图书馆。啊！你们都已经去开过上面的箱子了、哦。嗯。对啊，就只是很一般的东西而已。这皇宫不要再放水了。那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我不会再生气。哎，在这边就这样，那没有其他路了。走啊！你哪一次来祭坛？你一进门然后就……我没有，真的不是我。你哪一次一进祭坛？你哪一次一进祭坛，然后就找到那个祭坛？好像有。没有吧？忘记了。走原路回去那个峡谷抬头。那，这里会有吗？我想怎么割呢？峡谷抬头哪里？军中去世。你说这个吗？就像是我之前发的是吗？不会是真的吧？看着你兵说他是自愿还是义务吗？哇！等一下，如果是真的我就……如果真的我就错骂观众了，不会吧？我要准备跟观众道歉了吗？干嘛？怎么了吗？这边声音有点大。不会吧？不会吧？等一下，我先去确认。如果真的是的话，如果真的是的话，我就要跟观众道歉了。哎，道啊！道歉！是你吗？不会吧？你们都真的是啊！啊，观众，对不起。这是在哪？我靠！他真的在等？没，我等一下，我叫你们传再传。等一下，我都自己玩了啦。在上面那一间啊！哦哟，就你哦！等一下啦，就在峡谷，他就在峡谷的那个。等一下，法师你要传他们两个，不要传我。那我要传你。我还没好啊。好，进来了，敲掉。我靠！我看到了。哇，各位观众，对不起。你看，你自己看他在哪里？在哪？他在峡谷，他这里是峡谷，看清楚。啊，好奇怪哦！分离的，你看，分离的，这个房间跟遗迹完全没有相连啊。对啊，超奇怪的。啊！干嘛？救我！你自己爱玩，你不要找我。我滑下来了。你自己爱玩，不要找我，那是你的事。等一下，我好像等一下我。哇塞，我真的要跟观众道歉呢，对不起啦。对，屁嘞！那一件我刚刚有看到，可是我当时没看到。那谁的问题啊？对，我从这边出来，然后上来看，发现那一边，然后我就不觉得他是，我就回头走下来，然后走回去了。上面有一颗中介之眼哦，不错哎。好，我要摆喽。中介眼睛。我要摆喽。好。好，我刚刚讲什么？刚刚聊到哪？等一下有空聊吗？不知道。怎么跑这么快？不下去是不是？发什么？那小屁孩。等一下，对吼，我的刀可以开大，等一下该不会直接？开什么？开大、啊？开大招啊！等一下，兔子，你的大太刀有变妖刀了吗？绿豆汤。怎么？我说你的大太刀有变妖刀了吗？有啊，那你也可以放大啦，B 按住然后放开就是大招了。
谢谢您的观赏，还看得开心吗？喜欢的话记得给我一个 GP 哦，也欢迎按赞我的粉丝团，锁定我更多动态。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